陷入即将下台负面传闻的中共党魁习近平，最近露面河南洛阳，专程到访白马寺和龙门石窟，还意外扯出他与隋炀帝的对比。网上有关他到洛阳的大凶之兆传得沸沸扬扬，多个预言家看到他就在2025年下台。今天我们来聊聊这背后的玄机。您好，这里是希望世界探古析今，我是邵峰。据官方媒体报道，5月19号下午，习近平在河南省洛阳市先后考察了洛阳轴承集团股份有限公司、白马寺和龙门石窟。中国陕西、河南、甘肃、广西等多地连日来出现大旱，甚至达到特旱级别。北京中央气象台5月19日晚上6时继续发布气象干旱黄色预警，称陕西、河南、甘肃等省份存在重度及以上气象干旱，其中陕西西南部、河南西部、甘肃东部等地特旱，而河南是中国粮食主产区和粮食生产核心区，今年面临严重减产。习在此时不去看望灾情，而是躲在空调房去看工厂，或去景区游山玩水。官媒提供的视频显示，习所到之处没有游客，表明龙门石窟景点已经被提前清场。而在视频中出现欢迎习的所谓游客，按照中共惯例，应该都是官方安排的群众演员。白马寺创建于公元68年，是佛教传入中国后第一座由官府建造的寺院，被视为佛教在中国正式传播的开始。龙门石窟是北魏、唐代皇家贵族发愿造像最集中的地方。分析人士认为，习近平是打着重视历史文化遗产保护的旗号去参观寺庙的，实际上是面临在中共内斗中落败、危机逼近而去求佛祖保佑的，但自己做不好是不可能得到任何庇佑的。外界发现，每到中共出现危机之时，习近平就有疑似出行避风拜佛之举。2019年夏天北戴河会议前后，习近平在8月初隐身10多天后，首度露面出现在俗称千佛洞的甘肃莫高窟视察。2024年9月，习被传健康出问题之际，他到陕西、甘肃考察。官方报道画面显示，在甘肃天水麦积山石窟参观时，习站在一尊佛像前仔细观看，他脸色显得不太好。知名媒体人唐浩曾在《世界的十字路口》节目中表示，都说习近平在走回毛泽东路线，其实习跟毛泽东有个共同点，就是他们表面上都扛着共产主义的红旗，在搞集权专政和个人崇拜，鼓吹无神论，但是骨子里他们都相信有神论的传统文化和古代预言。无神论和共产主义只不过是他们用来迷惑人、斗争人的权力骗术，是控制人的高压邪术。习近平上台近13年，前期顺风顺水，现在却进入了风雨飘摇的时期。原本应在2024年秋季召开的中共20届四中全会延迟迄今未开。随着中国经济困境加剧，中共内斗升级，有关习近平可能下台的传言不时出现。这次习近平悄然现身河南洛阳求佛祖保佑，为什么偏偏是洛阳呢？中共党史记述，习崇拜的前中共党魁毛泽东一生都不踏足洛阳一步。为什么？因洛阳这2个字，阴尽洛阳，在风水命理中象征气数将尽，夕阳西下。毛自诩为红太阳，他怎么可能接受一个暗指太阳落下的地方？毛曾豪言红太阳永不落，但人必有一死。不过他终其一生避开洛阳，也避免了生前遭遇非正常的下台结局。习近平显然也将自己视为旧党的救星，
自比新时代的红太阳，这次踏进洛阳，可能并没有意识到洛阳之凶兆。其实洛阳这座城对习家而言，从来也是不祥之地。习近平的父亲习仲勋曾2次被整肃下放，地点都是洛阳，这里是习倒大霉的伤心地。习过去3度考察河南，始终绕开洛阳，而今却突然前往，也被视为对应他在党内某种失势信号。习近平去洛阳还意外扯出一段随碑故事。5月24日，中共央视网发文，题为一方随碑，何以让总书记念念不忘。文章称，5月19日下午，习近平在洛阳龙门石窟考察时，忆起一段往事，说他当年在河北正定工作期间，去隆兴寺调研时，看见一块随碑，后被证明是重要的书法文物。龙藏寺碑于586年隆兴寺，原称龙藏寺建寺时刻立，碑上刻有楷书衡州刺史鄂国公为国劝造龙藏寺碑。586年正是隋炀帝杨广在位期间，而杨广是隋朝的亡国之君。隋炀帝是较早被用来影射习近平的古代帝王，网民总结习近平和隋炀帝多处雷同，诸如隋炀帝杨广极爱面子，好大喜功，对外很讲排场。隋炀帝为了在外宾面前炫耀隋朝的强盛和富有，下令盛世市容，连卖菜的都要垫以龙须席，世上树木缠以丝绸做装饰。习近平给予非洲穷国兄弟的留学生超国民待遇，对外动辄大手笔撒币数百亿美元，或随意免除他国债务。然而中国多少人挣扎度日？前中共总理李克强也承认，中国还有6亿人月收入才1000元。万国来朝一说，据说最早发端于隋炀帝，而习近平每办主场国际盛事，宁愿动用专机接专制小国统治者来华，也要有意造出万邦来朝气象。杨广在取得大隋皇位前作风简朴，谦恭谨慎。他登上大位时，马上展现远大抱负，改年号为大业，要武统高句丽，但3战皆负。习近平未登大位时也是一副老实人样子，上台后即抛出中国梦，民族伟大复兴，毫不掩饰搞人类共同体的红色扩张野心。他可能要以收复台湾的大业之名大举侵台。对内，杨广上任时曾亲自起草的诏书留下诸多名言警句，如表达爱民之志的每以子民为念，非天下以奉一人，乃一人以主天下，表达罪己的万方有罪，则在正宫。但杨广被后世认定是暴君，初唐重臣魏征说杨广是嘴里说着尧舜的话，做的却是桀纣的事。习历年发表的公开讲话也都是冠冕堂皇的，声称共产党为人民谋幸福之类，实际上中共做的是另一套，迫害人权，平下狠手。当然，中共党魁其实与古时皇帝根本上不能相提并论，只是在带来政权崩亡的逻辑和道理上，古今是相通的。过去的皇帝相信天理，以父事天，以母事地，敬天敬地，行为也受天理制约，在发生天灾人祸时会检讨自己过错。中共党魁骨子里是无神论的马列党徒，却同时谎称自己是炎黄子孙，遇到民间议论时又一味打压，和古帝王是天差地别。这次习在河南洛阳意外想起隋炀帝当政的事务，也可能是他对自己将要下台，中共快要亡党的一种无可奈何的慨叹。中共20大后，中共内部出现激烈权斗，特别是军队中有数十名各军种高级将领和军工系统高层被查，
其中包括习的亲信、中共中央军委政治工作部主任上将苗华。今年两会后，中共军委副主席何卫东失踪。一些观察人士认为，中共军委副主席张又侠在中共元老的支持下操盘对习势力的侵袭。独立时评人蔡胜坤5月6日在自媒体爆料称，今年秋天的中共四中全会将会有大变局。面对现在的国际形势和国内的经济，加上习有病，中共元老们已经忍无可忍，正在集体逼宫习近平，可能会给习保留一点体面，让他能够完整地退出中共的政治舞台。新的领导人一旦上来，将会有新的做法。5月20日，前中共海军中校姚成也在 X 平台发文透露，他从朋友处获悉，中共中央于5月14日在北京召开了一次政治局扩大会议，政治局委员、元老和大批老干部能出席的都到会了。会议重点讨论的是习近平该不该退，是全退还是半退。此次会议没有达成一致意见，还需要在中共四中全会上进行表决。这些上述传言暂时无法证实，但多个预言相当准确的当代预言家所讲，刚好与之有所呼应。英国灵媒克雷格·汉密尔顿·帕克过去曾准确预言川普当选美国总统，英国脱欧成功。当他预测2025年时，却在临界看到中国版图上笼罩着一股烟。对此，帕克解读中国将发生大变化，会爆发内战。2025年，习近平会退后，中共会完结。帕克还提到了中共最高领导人的更替。他说，感到中共现任党魁习近平的情况不太对劲，或许是生病了，或许是受到某种阻力。帕克认为2025年习近平会退后，有新的领导人接替他。帕克还解释说，2025年只是一个开始，这个开始将伴随着巨大的动荡和变革，因为一切变化和整个过程是需要时间的。克里斯·里德是一位基督教牧师，也是当代的预言家。2022年11月17日，中共20大后，克里斯·里德分享神在10月初讲给他关于中国与台湾的未来。关于维尼熊、习近平，我已经公开预言了这一点，但我正在加倍努力。即使他刚刚连任 CCP 的领导，维尼熊将突然出人意料且不合时宜地在中国结束他的权力生涯。好吧，那将是内部革命即将开始的标志。这是神对我说的话，这是神的话。里德说，当维尼熊下台时，这些邪恶的独裁统治，这些共产党独裁者，他们的统治可能会持续一段时间，但不会永远不受制止。就像我们将看到中国的内部革命和共产主义开始分崩离析一样，就像在苏联那样，我们也将看到内部革命。这场将中国从共产主义中解放出来的内部革命将会开始，标志将是维尼熊的倒台。神灵说，中国共产党将要发生的变化将震惊世界。习近平不是中国的永久统治者，因为他将以令人惊讶的方式和令人惊讶的时间被斗争取代。但他的继任者不会长期掌权，因为这个残酷的人将被放在那里，只是为了点燃革命起义的火焰。中国人民心中的不满将不再被遏制。旅居英国的中医大夫舒荣对周易研究很深，他在2023年年末已推算到，习近平2024年会成为众矢之的，但他不会下台，而到2025年，习可能会遇到一个很大的麻烦，他会失去权力，取代他的人很可能是体制内的人，这个人会开始清除共产主义因素。前中纪委撰稿人王友群表示，中共高层现在对习近平下台之后，下一步可能还不知道该怎么办。个人认为，终止迫害法轮功、平反法轮功，则中国一切问题迎刃可解。王友群说，
对法轮功的迫害是千古奇冤，在迫害的26年里，中共给国家和民族带来了太多的伤害，也已经严重伤害了中国的国际声誉。解决迫害法轮功的问题已是历史大势所趋，也是当务之急。停止迫害法轮功，平反法轮功，昭雪法轮功，可让高层掌权者得民心、安社稷、造福子孙万世，也是为国为民负责的态度。评论人士王鹤表示，习近平的失败其实代表着整个保党路线的失败，所以新上台的中共领导人大概率会选择抛弃中共，否则也很难避免负责。近日，海外中文社交平台 X 上有网友爆料，中国国内一位朋友5·1去上海外滩玩，听到街头有人在唱歌谣，据说这首歌谣在墙内流传得很快。歌谣的内容包括：风城风城风万城，清零清零清到根，白纸白纸不开声，举起白纸万人跟，断粮断货断芯片，外资外逃官自散，东厂西厂忙抓人，夜半宫灯饮毒寒，风来了雨来了，纸落了墙塌了，人心尽失国将亡，末代帝王梦黄粱。上述歌谣虽未提习近平的名字，但内容也指向自习近平上台以来，对外闭关锁国，对内施压，再加上国际社会的技术围堵，疫情期间因封城清零引发的民愤，导致白纸革命爆发，外资撤离，民心尽失，国之将亡等等。有网友表示，高手在民间，改朝换代已然是大势所趋，所有人都心照不宣。好了，今天的中国变天预言，明天会不会实现？我们需要做好准备，同时保持平常心，拭目以待。这里是希望世界探古析今，感谢您的陪伴与思考，请订阅、分享并打开小铃铛，一起在动荡中坚守真相，在黑暗中点燃希望。